Hello， 姐妹淘的大家好，我是昆凌。这一本书它就是大概在讲，一开始都在讲 Maggie， 然后一些可爱的照片，然后还有一些他生活趣事这样，然后后面就在讲说流浪狗议题，然后希望可以以领养代替购买，然后如果有养狗的话，就养宠物的话，希望你可以不离不弃，负责到底。然后其实我觉得我出这本书最主要的目的，其实是想要后面那一部分，就是流浪狗的部分，然后但是是以 Maggie 为开箱文，就是这第一张照片，就是让大家会吸引进来，然后其实是想让更多人关注这个议题。它原本是一个生日礼物，然后我一开始收到它的时候，我觉得它是个生命就是有点紧张，然后觉得好开始要对它负责，因为毕竟它是一个生命，而且很小只。然后其实一开始有点担心它，因为它都很小，也不怎么爱吃饭，然后所以我就很紧张。然后那时候又天气比较冷，我就一直给它穿衣服，因为希望给它保暖。然后自此之后，它就脱不下它衣服了，它就觉得一脱衣服，它觉得不自在。对，所以就是它那么爱穿衣服，就是可能因为从小开始觉得怕它着凉什么，就给它穿衣服，因为它很弱小。然后之后它就喜欢上穿衣服的感觉。因为我很久以前小时候有养过一个兔子，然后隔壁的狗一直狂叫，就是一直吠这样。然后有一天我的兔子就是可能在草皮上玩，然后隔壁的狗就突然不知道为什么就一直叫，然后可能离那个就是离两家的那个栅栏很近，哇哇这样，然后兔子就吓死了。然后当下我就看我的兔子一直抽搐，但我没有办法救它，然后那种心里的感觉很不好，就觉得说如果我可以救它多好，而不是束手无策这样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才是动了一个我想要当兽医的念头。深刻的就是这一张照片，因为这张照片原本没有Maggie的，只是因为那天我带他去工作，然后他就入境了，然后他也不走然后摄影师说好，这一看没有你Maggie，然后他就不走，然后摄影师就想说好吧，那多拍几张好了，让他觉得好像有拍他了，然后就好，他拍几张之后他就愿意走了，然后结果总监就觉得这张照片不错然后所以就选了这张照片当封面。对啊，就用这张照片，他这张照片其实它是一个乱入的状况，可是却被总监选为封面，我觉得他还蛮幸运的，很懂总监要什么。倒也还好，他只有让我觉得很害羞，是因为他很喜欢去叼我们的袜子啊什么的。然后有一次在他的狗窝里面，我发现我的内裤，然后觉得有人会来耶，很丢脸，然后赶快收起来，因为他会把它叼到他的窝里面，就是不能再放最后一层了，因为洗好都会放最后一层，他就很容易就取得。一家咖啡厅，就是我之前很喜欢带自己的小宠物来去喝咖啡，可是有时候会可能被店家说，我们这边不方便带宠物，就会被拒绝。然后可能会觉得说，好想跟就是好朋友一起喝下午茶，然后带着自己狗狗还可以交流一下，就是联谊这样，所以觉得要怎么办才可以这样？然后之前只有几家有这样在做这个，所以我想说再新增一个大家可以带宠物的一个地方，所以我想说开Maggie咖啡，然后以它当 logo， 所以就是很容易懂，就是说其实是你可以带宠物来的，因为就是以狗狗为那个 logo 嘛，对，然后这边就很多都是以它为主的一些装饰。